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学识 Plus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佐藤武女士所著的《人生转瞬即逝，吞噬时间的怪物的真面目与击败方法》这本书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2个部分：第一，人生的最大难题，为什么我们总觉得时间不够；第二，如何用2个方法将短短20分钟的空闲时间延展到无限。首先是第一部分，人生的最大难题，为什么我们总觉得时间不够？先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如果您在工作或家务的间隙，突然得到20分钟的自由时间，你会觉得这段时间是很长还是很短？你又有多大信心能把它充分利用好呢？请回想一下小时候，小学的时候，每天课程之间都有大约20分钟的课间休息，那时的我们会立刻冲到操场，拼命玩耍，直到上课铃响起。短短的20分钟，我们能玩得尽兴，投入想象力，享受自由。然而，如今的我们作为成年人，却常常觉得20分钟什么也做不了。于是，很多人选择刷手机，最终白白浪费掉这段时间。为什么小时候能最大化利用20分钟，而长大后却觉得20分钟毫无意义呢？原因在于，成年人的生活被工作与家务追赶着，我们疲惫不堪，一天转瞬即逝，1年很快过去，年龄也在飞快增长，不知不觉间，许多人会感叹，已经40岁、50岁了。这种感觉往往带来一丝虚无，但事实上，这种虚无感是可以消解的。关键在于，我们要重新找回那种充分利用时间的感觉。为什么时间在成年后加速了呢？小时候，我们觉得每天都很漫长，可长大后，却觉得时间过得越来越快。科学上对此尚无完全定论，但有一个广泛认可的解释：行为模式化。成年人的日常几乎陷入循环，固定时间起床，搭乘同样的交通工具，重复相似的工作，大脑逐渐习惯这种模式，新鲜刺激减少，于是对时间的感知也发生了变化。这就像旅行，第一次走陌生的路觉得很长，返程却觉得很快。心理学研究也表明，儿童大脑对重复性不容易麻木，所以他们感受到的时间更慢。这种差异被称为艾比浩斯错觉，并且会随着年龄的增长而更明显。因此，儿童和成人的20分钟本质上并无区别，只是成年人的日常任务更多、更沉重，才让我们觉得20分钟不够用。真正的问题不在于时间，而在于利用方式。即使掌握各种时间管理技巧，也无法让时间本身增加。我们能做的是最大限度地利用现有的碎片时间。研究表明，有些高效能人士，哪怕只有5分钟，也能完成有价值的事。时间利用的关键不在长短，而在于集中力成时间。所以，真正重要的不是延长自由时间，而是改变我们对时间的主观感知。美国一家以 AI 教育闻名的公司公布过10大时间管理技巧，其中最重要的前3名是：一、时间盒子法，制定任务清单并明确时间表，像马斯克、比尔盖茨等人都在使用，让您下一步该做什么一目了然。2、设定优先级，按轻重缓急安排任务，避免被电话、邮件等突发事务打断。很多成功人士都讨厌接电话，因为它会强行打断当下的专注。3、学会说不，拒绝不必要、不重要的请求，把时间留给真正该优先完成的事。这些方法确实能帮助我们省出时间，但本书提出一个独特观点：时间技巧的效果有限，关键在于，如果不会利用好短短的5分钟，您即使通过技巧得到整整1小时，也可能依然浪费在刷手机上。那么，如何真正激发集中力呢？答案是，利用截止日期效应。还记得学生时代写作业的情景吗？如果距离截止日期还有1个月，我们往往会拖延，但如果明天就要交，我们就能爆发惊人的专注力。可见，真正驱动我们的不是意志力，而是不安感。当截止日期临近，我们会感到焦虑，从而激发集中力。
书中指出，这种不安感最终源自3种最根本的焦虑：一、死亡，生命的最终截止日期，我们常常选择回避，因此容易拖延和浪费时间；二、孤独，人类天生害怕孤独，于是本能地依赖社交媒体等浅薄的连接；三、责任，真正自由的选择意味着责任，但人们常常为了逃避责任而让时间悄然流逝。接下来是第2部分，如何用2个方法将短短20分钟的空闲时间延展到无限。首先，我们要理解为什么我们会回避不安。其实，回避不安是因为它常常是无法控制的。比如，假设明天有一场重要的考试，如果你已经非常努力的学习，虽然依然会感到焦虑，但您能够直面这种不安，准备好迎接明天的考试。之所以能做到这一点，是因为你有足够的准备，掌握了能控制的不安。通过这些准备，您建立了信心。而如果您根本没有做任何复习，面对明天的考试，您几乎可以确定自己会失败。即使现在通宵复习，也不可能有太大的帮助。这样的人可能会选择放弃，把明天的考试视而不见，转而去玩游戏或上网。这正是能否直面不安的关键所在。能够面对不安，意味着我们能控制导致这些不安的因素。所以重要的是要分清哪些事情是我们能控制的，哪些是我们无法控制的，并在生活中尽可能多地增加我们能够控制的事物。当我们能控制的事情逐渐增多时，我们就能更加主动地生活，从而成为自己人生的主角。回想一下您的日常生活，您是否能作为主角，主动过自己的生活？现实中，许多人过得像是配角，尽管是自己的人生，却像配角一样生活，这样就无法有效地利用时间，也无法真正感到幸福。电影中的主角总是处于舞台的中央，尽情发挥，活得充实，而配角的出场时间很短，很多时候几乎是为衬托主角而存在。如果我们一直活得像配角，就无法有效地利用时间，也无法获得真正的幸福。根据美国加州大学的一项心理学研究，人的幸福感由3个因素决定：遗传、环境和自我意图的行为。其中，遗传因素占了最大的比重，幸福的50%由遗传决定；环境因素如出生的家庭、外貌等占了10%，而剩下的40%则由我们自己的意图和行为决定。这个研究结果可能会让您感到震惊，尤其是遗传在幸福中占据了50%的比例。而令人意外的是，环境对幸福的影响竟然只有10%。这个环境包括家庭环境，当然也包括经济上的富足。我们常常认为，如果家庭环境好就能获得幸福，或者如果有钱就能幸福，但实际上并非如此。通过统计数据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日本，实际的 GDP 与生活满意度并没有直接关系，而且这不仅仅是日本的情况，在全球各国都有类似现象。人生中我们可以控制的部分占到了40%，而这40%如何利用，直接决定了我们的人生。这40%的自我意图行为当然包括让家庭幸福、经济富裕等内容。重要的是，这些行为不同于环境，家庭的幸福和使家庭幸福是不同的，这些都是由我们自己的意志决定的行为。换句话说，人生的关键是通过自我意志来主导我们的生活。当我们以这种主动的行为去行动时，就能够成为自己人生的主角，掌握自己的人生，正是与死亡、孤独、责任3大不安正面应对的关键。为了完成某件事，必须在活着的时候完成，因此主动的行为必须有一个明确的截止日期——死亡。而电影中的主角通常是唯一的，而配角则有很多。主角是孤独的，主动的行为必然会伴随着责任，因为主角的身份必须由我来担当。因此，主动行为的实现离不开正面应对不安，而这正是我们能否有效利用时间的关键。高效利用时间需要正视死亡、孤独和责任这3大不安。
明白这些后，按照本书的标题，大家就能击败吞噬时间的怪物，并把给定的短暂时间延长到无限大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内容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